那我们进入入者孝，教孩子孝，首先要告诉他为什么要孝。所谓知恩啊，才懂得报恩。所以我们会引导孩子啊去念父母的恩德。那一开始我们会说，在两三千年前，有一位圣者叫佛陀。有一天，他带着他的学生走在郊外，刚好看到一堆白骨。佛陀啊，把这白骨分成两堆，一堆颜色比较洁白，一堆颜色比较灰暗。那学生也很好学，他们知道啊，心有疑怎么样？随杂技，救人问，求却意，所以懂得啊，学问学问，要懂得发问。那佛陀接着就跟他们说，他说：“为什么这两堆白骨，一堆比较洁白，一堆颜色灰暗？这一堆颜色灰暗呢、啊，是女人的骨头。”那女人的骨头为什么比较灰暗呢？因为啊，当母亲要怀胎十月，在这个怀胎十月过程，孩子所有的营养啊，都必须从母亲的血液中啊输给小孩。那当小孩的钙质不足，就必须从母亲的骨头当中怎么样渗出来。所以怀胎十月很辛劳。我们曾经呢，就给孩子做过一个活动，教他们呢、啊、拿一个鸡蛋，然后呢放在身上，叫一日护蛋活动，就告诉他们，你今天呢，感受一下保护一颗蛋的感觉，只要一天，看呢能不能把它保护好。结果孩子一开始怎么样？小心翼翼，差不多过了一两个小时就怎么样？就差不多忘记了，所以就听到很多声音啊，到当天最后一节课啊。剩下没有破的寥寥无几，所以老师就引导他们，他说：“你看，你们才守一天啊，就守不住。假如你妈妈像你一样，每天蹦蹦跳跳，你一生出来啊，这边青一块，这边紫一块，所以你看，母亲十个月都要很谨慎的保护你。”而且你的体重啊，一天比一天重。母亲在怀胎的时候啊，会有生理反应，会呕吐，吃不下饭。但是母亲吃不下饭的时候啊，还勉强自己一定要把食物吃下去。诸位小朋友，为什么母亲都没胃口了，还要把食物吃下去？为什么？为了让他的身体有营养可以输给你，所以纵使他很难过啊，他也会勉强自己把食物吃下去。所以诸位小朋友，你可不可以偏食？你看妈妈为了你都愿意啊把食物吃下去，那你也应该啊回馈妈妈，不要偏食，该吃的营养的要吃下去，让身体强壮，让妈妈欢喜。所以我们这样引导啊，孩子就会感同身受。那怀胎十月的时候啊，体重很重啊，走起来都不容易。我们也曾经呢拿篮球给孩子
放在身上，让他去感觉。因为很多啊，你要去感受啊，才生得起那个感触。那接着呢，我又会引导学生，我说老师曾经了解到啊，那个产房生产的那个床啊，旁边有两条钢柱这么粗，结果那么粗的钢柱啊都弯掉了。诸位小朋友，什么力量啊让这个钢柱弯了？小孩就说啊，痛的力量，因为母亲生产啊很痛，所以抓着这些钢柱啊，这两条钢柱啊，这日积月累啊，钢柱都被这些力量啊给拉弯了。生产的痛是比癌症啊还要痛。很多癌症病患为什么自杀？痛得受不了啊！结果母亲居然是承受比癌症还要辛苦的痛。结果父母母亲把孩子生下来，第一句话第一个念头是什么？是什么？孩子啊，健不健康？所以母亲啊，对你的疼爱可以把这么样的疼痛啊，完全抛在脑后。所以这样的恩德啊，我们这一辈子啊，都要记在心上。接着养育教育，哇，那更是辛苦。有一位朋友啊，他说还没生孩子以前啊，常常想赶快把他生出来，结果生出来以后啊，觉得很想把他放回去。所以养育的功劳啊大过生育啊，因为多少的夜晚都要跟这些孩子耗，他假如晚上不睡觉，家里的人就必须怎么样，轮番上阵做接力赛。因为我也做过，我就刚好外甥不睡觉，我也排到班，但是呢我接棒差不多20分钟就撑不下去了，那个手都快断掉了。所以我抱着我这个外甥，我就对他说，以后你对你母亲不孝，我就第一个好好的责罚你。因为啊，多少的夜里啊都是母亲啊辛劳啊让他入眠，陪着他熬夜。那多少次的生病啊，都是父母在半夜当中带着孩子啊去看医生。多少天啊担心着孩子的下一餐啊怎么办。所以这一些生活的压力、教育的重责啊，时时都担在父母的身上。所以佛陀告诉学生啊，父母的恩德啊，我们这一生是不可能报得了，我们应该啊尽心尽力来做到为人子的孝道。那我们跟孩子讲这个整个父母的辛劳，在讲的过程啊，有些孩子也会感动的掉下泪来。那我们进一步啊就跟学生说，说对父母的辛劳啊我们很感动，那掉了眼泪之后要怎么办？你真正感受到父母的恩德，那你就要企鹅啊去做孝顺的行为。所以当你能够做到弟子规里面的一条，那你就是尽到一份孝心。当你啊把弟子规通通做到了，那你的孝啊就做得很圆满。